苏比哥哥，是不是说要有你一个人来的呀？对呀。阿奇，才能被算作是一家人。小手真凉。你苏玉哥哥今天没来学校？我不是来找他的，我是来找你的。来找我？上次我问苏玉哥哥，你为什么这段时间不来找我们了？他说你迷路了，找不到家了。上次你送我回家，这次该我送你回家啦。哥哥已经没有家了。怎么会呢？我的家就是你的家呀。是不是说会有说不完故事？对你，这是妈妈给你织的围脖。对于我们一家，我会在这里傻傻的一直等你，不管大雨是否突然来袭，我会在这里将一切安排就绪，只等你一句。我会在这里默默地守护着你，就连呼吸也怕打扰到你。也许这就是家人的意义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还以为卢比从小是在这一片长起来的。这孩子其实也挺可怜的，虽然家庭条件不错，可是他妈呀很早就去世了，他爸又不关心他，又娶了一个媳妇，现在这孩子连家都不想回了。我会在这里默默地守护着你，就连呼吸也怕打扰到你。也许这就是家人的意义，多美丽。是不是说要有同样的轮廓，才能被算作是一家人？是不是说要有同一个姓氏，才能一相没相成？儿子回来了。啊，哎，苏玉回来了，正好，快洗手。今天冬至吃饺子的日子，我给你包了西葫芦鸡蛋的。多多呢？一回来就找小五玩去了。又找小五玩去了。对，这小孩，你说怎么这么喜欢串门啊？哎，你说这孩子也是有意思啊，不管掐得多狠，撂爪就忘了。你说说。哎，你说他俩今天打不打？哎，打不起来，哪能天天打呢？你说是不是？要打的话呀，那小五可不是个个，是吗？让我闺女一推就推倒了。那你尝尝，你吃饺子。好好好，来，你吃点蒜吗？我给你包点蒜，你包个蒜。你吃饺子啊，这吃。嘿。没想到，这孩子还真有主意，直接跑去找你了。叔，您就别跟周姨说了，我都答应朵朵了。成，叔听你的。哎，你看你这么长时间没来，叔都想你了。哎，苏玉，她就这样，从小就倔，爱钻牛角尖儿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多大点事儿，这谁没说过瞎话啊？叔，苏玉没跟您说。说什么呀？啊，没事儿，叔。苏玉，她还好吗？好着呢，刚吃了一大盘饺子。哎，你也进去吃点吧，今儿冬至，正儿八经吃饺子的日子。
有你最爱吃的西葫芦鸡蛋馅儿的。不了，叔，我还有点别的事儿，我先走了。行。是不是你俩干的好事儿？你这么晚叫我俩来，就为了夸我俩呀？道歉！道歉？给谁道歉？你说给谁道歉？不是你没搞错吧？你让我俩跟那小三儿的儿子道歉，凭什么呀？我们俩可是替你出气，你怎么胳膊肘往外拐呢？替我出气，拿我家的丑事四处宣扬，这是替我出气。我们也没有提你啊。我不管，今天晚上必须在贴吧给我公开道歉，不然谁也甭想出这个门。你赶紧道歉去吧，去，快去！我前天不应该对你那个态度，对不起。你这是干什么？苏月，你能帮我讲一下这道题吗？这帮墙头草，前2天说闲话的是你们，现在看到道歉帖过来讨好的还是你们。原来我真的冤枉他了。嘿，哎，苏月，你怎么还是闷闷不乐的呀？那俩人不是已经在贴吧公开道歉了吗？现在大家都同情你，没人说你闲话。别提这事儿了，我不想再听了。好，那咱们聊点开心的。对了，你最近怎么没跟吴比一块儿走啊？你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啊！怎么了？不会是他抢你心上人了吧？是他爸抢了我爸的心上人啊！我妈的现任丈夫就是他爸。不会吧？牌够亮了，哎，怎么着？啊，成吗？成。怎么着？你们好像没给钱。给什么钱？你老爷们儿之前骗了我们那么多钱，我没拿你以身抵债呀，那就不错了。怎么着？老板，给我来碗打卤面。哎。哦，好，您先稍坐一下。您先坐哪儿？他爸就是那个鼎鼎有名的富豪啊。那他为什么来咱们学校，还对你那么好？哎，不会是他爸故意安排过来拉拢你的吧？他也是前不久才知道的。还能有这么巧的事儿？不过这也太棒了吧！瞎说啥呢？你想想啊，天上突然掉下来一个富豪老爸，还附赠一个那么疼你的哥哥，你这妥妥的玛丽苏男主剧本啊！滚！你最近怎么没跟冒充在一起啊？以前不是总一块玩吗？别提了。怎么了？他抢你心上人了？哎，你倒是说对了。真假的？就那台湾姑娘？他喜欢的人是冒充啊？
所以说呢，谁比谁好过呢？哎，同学们，你们知道吗？咱们中国是世界上最早的形成大一统的共同政体的这么一个国家，早于西方大约700到800年。为什么呢？有一个重要的学界的理论。哎呦，最近看着不错啊，摸摸。哇，可以吧？啊，硬，练过。哎呦，咋练的？教教我呗。不成啊。哎，我听说吴比要转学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今天去班主任办公室，听到班主任在和其他老师聊这个事儿。又在电视购物上乱买东西。什么叫我买的？这人家吴比给我买的。他什么时候给您买的？好像上个月吧，一直放邮局，忘了拿了。哎，你还别说啊，还真挺舒服。你说吴比这孩子太有心了。哎，你干什么？给他还回去。哎呀，我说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小心眼儿啊？多大点事儿啊？这么多天还没过去？我小心眼儿啊！我把实情告诉你，您看您心眼够不够大？什么实情？这可是您逼我说的。我妈嫁的人就是他爸。你说他爸是？对，您所谓的好哥们儿，就是您前妻的现任丈夫。我好哥们儿，我老婆，我前妻。我今天把这事跟我爸说了，对他打击是不是特别大？我还那副语气，他应该挺伤心的。爸，爸，